难道我会输给你吗？我可是江湖上传闻的独臂，独臂的吗？输比不完。我可是西门吹风的，怎么料不出来？我们好逊。你可能不知道，我以前真的学过跆拳道。你有问跆拳道？我认输。跟管理有什么关系？其实有。哎、欸，你拳头都比我大嘞，你自己看。管理啊，我输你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小林加油！小林加油！就算世界忘记了所有经过的地方，我还很少得到你眼里清澈的光。内地许多演唱会啊，看到可能谁在练舞，谁在可以告诉我们？播了，全播了。在那边不是练舞的话，你回后台就是吃东西。我说你是什么放慢感动，放慢了爱，让这一颗心有一片落地静静的看。没有问题，还是要我觉得你两个要两个东西，我今天就是啊，我的 XO 呢，因为 XO 就有 XO 键。但还是希望啊，就是希望大家就可以多给我们空间，多让我们去做一些。